你对这个卤鱼是什么概念呢？我听过卤猪啊、卤肉啊、卤鸡啊，没有听过卤鱼哎。零概念呢、啊？然后我哥哥讲哦，你还要选什么？我讲我都没有试过，给我选一点点先。我们今天这个地方是哪里啊？松爱不萨。松爱不萨大港。好，在这里吃什么好料啊？我忘记是叫烙糊还是什么，我没有吃过。我哥哥带路。是呀，我们又在山卡拉找东西吃。好，看好了呀，有招牌的、啊、这一家。吃鲈鱼的新海产海景餐厅。那小地方的 restaurant 就是这样的。然后吃的是肉骨茶跟鲈鱼，然后他们就会在这里切鱼啊那些，然后他的 menu 就是一桶鱼在这边新鲜的，就看你们当天想吃什么鱼。这些鱼虽然我是渔村出来的，我只认得甘蒙、斗肠、甘葱、金鸭湖、拖蛇、黑肠，这个我不用什么哎。刚才选的杭阿湖哇，好像炒到很香哦。哎呦，啊，还有肉骨茶。这个就是那个鲈鱼，鲈鱼不懂什么味道，可是好像很新鲜、很甜的感觉。哇，它的鱼很新鲜哦，很嫩呢。妈妈。啊，对喽，超级嫩的。有没有骨头啊？很甜哦。甜甜哦。它味道呢？它卤的是什么？好像卤肉那种、啊、好像那种蒸的鱼，可是它用这个这样子来卤，反而它不会很干。平时蒸的鱼就比较干一点嘛，这很 juicy， 很甜哦。看到这个，每次都流口水啊！啊，看起来很香，吃起来也是很香。干崩的排骨的味道如何呢？它的这一个排骨是炖到非常好啊，一撕就烂了的肉。然后我们先试一下它的汤先。哦，哎也不差哦，只是说这里的药材味会重一点点。嗯，这里的味道啦，跟巴生跟 KL 的不一样。听到完了，这是太美味太干净了，吃到全部总数122块，值不值得呢？对我来说算不错啦，整家人吃到饱饱。